一天带你逛一个爬虫馆，所有在魔都土生土长的上海小孩，我敢打赌，你们对陆家嘴的大自然野生昆虫馆肯定不陌生吧？你们就说谁没去过吧？2025年的9月1号啊，这个老牌爬虫馆全体搬家了，这次牛批了，直接搬到了糖葫芦的下面去了。9月26号，新馆开张了，跟着我一起领略一下新馆的风采吧。进门有俩潮间带形式的展示钢体，至于我为啥觉得是潮间带呢？完完全全是因为后面这2棵写意的红树啊。给我诠释了一下，这不是水产市场卖鱼的，这过滤像尿尿似的。这应该是有想法的，但是不多，门面工程略随意了点。入口正中摆着一个创意十足的钻石状多边形钢体，支持360度观景，感官瞬间被拉满了。但内部的景观呢中规中矩，不怎么惊艳。植物配置在原生与商业布景之间摇摆，显得有些不伦不类。缸内以大量老爷树蛙作为点缀，但原生动物的生态位与植被缺少逻辑连接，反而显得更加的突兀了。其实只要细致打磨形体与结构，完全是可以把它做得更出彩的。既然叫昆虫馆，那昆虫肯定是少不了的嘛，各种马路还有现在大热的各种鼠妇都在其中啊。我小时候其实特别怕虫子，尤其是那种脚多的家伙，一看就浑身起鸡皮疙瘩，完全爱不起来。但后来爱上了爬虫，不知不觉间对虫子自然知识就越来越多了，整个人也发生了巨大的转变。结果发现虫子简直太他妈有意思了。譬如这种昆士兰安修，说白了就是竹节虫的一种嘛，它不断的把自己伪装成一片随风摇曳的树叶，天生就是个老戏骨，也算是尽职尽责了。拟态这种技能，许多昆虫打娘胎就自带的，甚至在还是卵的时候就已经开始研读斯坦尼斯拉夫斯基的演员的自我修养了。不信嘛，我们就来看看部分竹节虫的奇葩操作。譬如刺角喙尾修的卵，一侧长着一圈细细的毛，看上去就像一颗迷你版的莲藕。双流枝棒修则更绝，会把卵伪装成寄主植物的种子，外观几乎一毛一样。宽翼赤修，它的卵更牛皮，自带 logo 的你见过没？从小就有 VI 意识啊。所以啊，很多偏见其实都来自于不了解，恐惧也往往源于对未知的害怕。一旦跨过去，你就会发现这个世界真的是无比奇妙的。不过像这样密密麻麻的我还是受不了的。中间这过道相当有意思，走廊两侧种满了原生植物，更特别的是里面还散养了不少活体的昆虫，而且个头都不小。这种展示方式在国内算是相当前卫的了。不过要是有人本来就怕虫子，那这地方估计跟地狱没啥两样，直接原地崩溃了。昆虫馆的昆虫基本就大门前这一段比较多，剩下的就许许多多的标本，剩下的80%以上都是两爬。其实这地方应该叫两爬馆更贴切一点。那接下来就是大家最感兴趣的区域了，一进来就看到2个俯瞰的缸体，里面挤满了中华石龙子。其实这种动物大家应该都不陌生，它在中国分布非常的广泛，几乎哪儿都有啊。整个种群包括模式种在内的一共有4个亚种：指明亚种、岱山亚种、台湾亚种以及繁翅蜥艳丽亚种。缸内灯光布置有晒背区域，非常的正确。但作为福克斯2区的物种，中华石龙子仍然是需要 UVB 照射的，单靠这种光长期维持，健康状况会受影响的。那至于宗师蜥，那就更是刚需了嘛。可能是因为搬家设备还没完整的支棱起来，这种低级错我觉得不会出现的吧。看台大屏幕前有个休息区域，灯光和设计看上去有那么点一言难尽啊，是吧？甚至有点 low。但我觉得这可能是个历史传承的故事啊。老馆也有这么一个大蜘蛛趴在顶上，既然一起搬过来了，看来馆长还是个有情怀的人。老馆2个老员工也一起搬了过来，这2只白耳绒猴大家应该都不陌生吧？还是依然那样的岁月静好，摆烂吃编织的样子。我靠，这个我就有点震惊了，这背景板太牛逼了，挂了个电视机吗？这是还是后期要镶个镜框？好突啊！难道是为了宣传环保，名唤陕西和它被砍光的家园？这主角代入感也挺强，好像还真憋了一肚子话要讲。之前详细讲过它，有兴趣的往前翻看一下。苏丹顿甲蜥现在叫东部巨版蜥，我之前也讲过它的故事，这里就不多啰嗦了啊。华丽王热蜥，大航海时代的明星物种，看到实物一波回忆杀呀！这玩意在国庆期间我会推送的，大家记得先点个关注，期待更新哦。乖，又一个电视机，还有2条在看电视的中国水龙。突然发现好多物种都已经讲过了，造景虽然说有点拉胯吧，但是你们别说，这2条状态养的不错呢，倍儿精神。据说上海昆虫馆繁殖水龙还拿过奖，具体是啥奖我就不太清楚了，纯听说，而且没听全。这是电视机批量生产了吗？哟，还是个曲面电视机。不过养的啥玩意我愣是没看出来呀。在这儿，双冠蜥啊，看上去压力不小啊。这种神经质的蜥蜴其实并不太适合这样空旷的环境，它会比较焦虑的。水池呢也略小了一点，有待提高啊。出来了一个电视机。香蕉刺尾鬣蜥，这个标识着实就有点不太严谨了啊。香蕉其实只能算是墨西哥节尾蜥的颜色变异种，最多上升到地域种，亚种更是谈不上了。所以既然啥玩意都不是，那何来的拉丁学名呢？这就像派只是个变异个体，就算告状告到耶稣那里，他也叫球盲。
我这可不是在鸡蛋里面挑骨头吹毛求疵啊！两爬馆具有科普性，科普呢具有严谨性，这可开不得玩笑的。巨人手工其实名字应该叫李氏裂指虎，而且还分模式种和亨氏亚种。这要是搁学术里头，这种叫法可是不严谨的。怎么老喜欢拿个商品名往上贴呢？哎，算了，先不纠结这个，来看看动物在哪。树干后面找了半天也没影儿。哎呦，怎么跑这里来了？我去，这老小子居然大白天溜达出来了，看来对环境不太满意啊。要知道它可是标准的夜行性动物呀。不过话又说回来了，我得替展馆说句公道话，有时候不仅不是人家做的差，更不是舍不得花钱，而是布景太好了，结果动物全躲起来了，游客来了啥都看不到，那接下来会怎么样呢？哎，对了，你懂的吗？有的人骂人，有的人投诉，还有人无理取闹。难道真有人耐心听你科普这是动物的天性吗？快别闹了。展馆有时候也挺无奈的，但再怎么说物种的名字还是得严谨一点，这一点绝对不能将就的。哎，这个不是中村三宝之一吗？油炸特别好吃的龙狮啊。不过不开玩笑，这玩意在水里可真的是杀手级别的存在啊！你们瞧，他自己人都干的，都吃空了。不过话又说回来，弄个小缸养养，好像还挺有意思的耶。日状蝎春也叫日本红娘华，属于状蝎春属下的物种。这玩意其实挺容易和田鳖搞混的，因为长得实在是忒像，但它们没有关系的。分类上虽然都在蝎春总科，但却一个在父子春科，一个在蝎春科。有些人可能无法理解这区别有多大啊。那我举个例子啊，我们人属于人猿总科、人科、人亚科、人属，最后才是人类。而大猩猩也是人猿总科、人科、人亚科，到属才开始分家到了大猩猩属。所以从科就分家的物种，简直可以说是八竿子都打不着的关系啊！哎呀妈，这环境挺大，真挺好啊！养的啥玩意儿啊？找了半天没找到啊！到隔壁看看也没有啊。哦，在这儿，在这儿。哎，不对呀，这介绍上不是写的欧非类突猿吗？这我没看错的话，应该是条火蝾螈，难道是混养？那新开业乱一点也正常。哎，你们别说，昆虫馆里的蝾螈造型弄得还都挺好的。这是条剑尾蝾螈，腹部偏向于黄色，身上有散落的金箔纹，所以我判断的这应该是一条冲绳的亚种，学名为 Poppy， 而指明亚种剑尾蝾螈也叫奄美剑尾蝾螈，腹部为红色，幼体时身上会带有多条的红色竖纹，而身上的斑纹个体较少，成体相对较黑。不仔细看的话，很少有人会发现这个问题的。南部鲤纹蝾螈这东西可不一般呐，被称为最美的蝾螈之一，非常具有特色，而且分类非常的有趣啊。它们的分类并不是正常的科属种，而是在属的下面又成立了复合群，这是个我从来没讲过的知识点。在生物分类学中啊，物种复合群是一个特殊的分类单元，它出现在属与种之间的过渡层级，本质上是对尚未完全明确物种界限的类群的临时归类。所以你要说这个标牌有问题吧，也没多大问题；但要说没问题吧，也不是完全正确。因为啊，欧原属下面有两个复合群，复合群 Traderus Crustadus 和复合群 Traderus Marmoratus。在 Crustadus 下包含7个物种及其亚种，而 Marmoratus下又包含了3个物种及其亚种，而唯独没有南部鲤纹蝾螈这个名字，只有加德斯鲤纹蝾螈，也叫南部侏儒鲤纹蝾螈。所以名牌上的名字仅仅只代表鲤纹蝾螈这一种。不过最搞笑的是，我看了大概有10来分钟吧，我确定了这缸里啥玩意都没有。可惜了，我这一次都没见过活体呀，可惜了了。今天就先讲到这儿，我估摸着这一期至少得拆成3到4期，才能把整个昆虫网给你们掰扯完。后头还有更炸的呢，巨蜥、陆龟、莽然我一个没讲，记得点赞、关注、转发，别错过了啊！咱们下期见了。